下面我们来学习局限性沟通术。局限性沟通中，大家注意，截至目前为止没考到，大家了解一下啊，这种少见的疾病，局限性沟通术。好了，局限性沟通术究竟在什么条件下发生？我们刚才说了，假如这个是金普菌，大家知道金普菌细菌的浓度，这个毒力一般很高，它是强致病菌的，一个细菌。所以大家注意，假如这种普通的这种金普菌，毒力很大。感染到我们人体，当人体抵抗力降低的时候，经过血液性感染来导致血液性骨质炎，会导致什么？血液性骨质炎患肢。假如这个细菌的毒力很低，机体的抵抗力又比较强，刚刚跟它相反，那么这时候感染到的人体就不会导致这种什么血液性骨质炎，这么重的症状，就会导致一个什么局限性的沟通中。你看，在干戈当中，小的沟通中。也在干疙瘩，这个在胫骨平台，这个在股骨的下头，这是小的局限性的沟通肿，那么就叫做什么？局限性沟通肿，局限性沟通肿，大家注意，也叫什么？布劳德脓肿，这是它的洋文啊，这是它的中文，所以布劳德脓肿，请大家把这个洋文记住，偶尔出题的时候，它说不定用这个洋文出现，不过截至目前为止还没考到你，你假如不知道这个布劳德脓肿是个什么东西，没办法作答吗？好了，大家注意了啊，它的致病条件跟我们刚才讲的急性血液性脓肿刚刚相反的。急性血液性脓肿，那么它的细菌毒力大，抵抗力机体抵抗力差。这个时候呢，这种局限性沟通中刚刚跟大家相反，细菌的毒力小，机体抵抗力强，那么这是个致病呢，就是导致局限性骨髓脓肿。它的好发部位跟我们刚才是一个样，跟急性血液性骨质炎是一个样，都在常规的干戈端，哪儿？胫骨的上端。股骨的下端，好了，它的病因刚才已经说了，反复就说了，细菌毒力小，机体抵抗力性强，所以你细菌毒力小，机体抵抗力强，给你局限了，我的免疫系统给你局限了，你要形成脓肿，就在这个地方形成个局限性的脓肿，所以这就是它的病因。好了，我们再来看它病理了，病理毕竟它是个股脓肿，所以它里面绝对有脓液，早期的脓液大家都知道了，是以这种炎性的。淡色性的脓液，中期呢，炎性弱芽组织形成，到了晚期呢，形成瘢痕组织，这就是我们跟大家说的病理实例啊。好了，临床表现，大家注意，由于你的细菌的毒力比较低，我的机体的能力也比较强，但是我的机体能力也比较强，又不能把这个细菌全部干掉，所以反复的发作，这种病人病程可以前延数年，所以他常常被误诊为，慢性骨髓炎。但是跟慢性骨质炎不同的是怎么样？两者有相同的原因，不同的地方。慢性骨质炎有死骨形成，你看看它有没有？没有啊！大家注意，它也给长期反复发作，发作的时候有红肿热痛，可以反复发作，跟慢性骨质炎，但是没有慢性骨髓炎的死骨、骨鞘、窦道这些症状，所以它就表现为什么？一般来说比急性骨髓炎跟它差不多，但是比它症状轻多了。所以它只表现为骨质局部的什么红肿热痛，今天发作，下个月再发作。好了，它的 X 表现，X 表现刚才已经来说了，就在长骨的干戈带有个囊性病变，大家周围有硬化骨包了，为什么？它是什么前沿数年？既然你前沿数年，那我就硬化骨包了。好了，它的病理改变，这种 X 的改变容易跟骨囊肿相互影响，因为骨囊肿也在长骨的干戈带。它也是个良性病变，两者究竟什么，不同的呢？看周围的硬化骨，假如这个硬化骨很厚，诊断为局限性骨囊肿；假如这个硬化骨很薄，骨囊肿。所以两者之间的区别就在这儿啊。好了，我们再来看看它的治疗。由于这种局限性骨囊肿是细菌感染引起，所以这种病人偶尔。发作的时候要用抗生素，好，对它反复发作，那么应该在手术的间歇期进行时，应该在发作间歇期进行手术。大家注意，发作的时候，再次跟大家说，不要做手术，以免感染扩散。那么在间歇期做手术，术前术后再用抗生素，这就是它的诊治。截至目前为止都没考到这个局限性骨囊肿，所以大家了解一下就行啊，重点掌握急性血液性骨髓炎和慢性骨髓炎。那么这种局限性骨囊肿啊，很少考。